哎，曹操，我已经成为广昌八块胜利的时候说好了，每年都要奉上。瞧瞧，堤坝，你小子呀，丧了也不回血死，一辈子也气不到山下这个东西。你跟他说了吗？跟我回广州吗？ 想要个孩子，别个都是大年初一才摆阵呢，我只是在摆柜。鸡犬谋生吗？咱们离开东莞吧。你准备带我去哪里？只要你跟我走，哪都行。 韩萌的钱啊！我不是小姐，回家找你老婆去。